香港女星钟楚红虽然已经吸引多年，不过平时仍常常会透过社群平台和粉丝分享生活近况。不过她最近则是分享一则悼念好友雕刻艺术大师朱敏的贴文。台湾艺术家朱敏22日于家中过世，享受85岁。钟楚红和朱敏有着深厚的交情，在获知朱敏过世的消息后，她感到非常不舍，在社群平台晒出多张和朱敏的合照。她同时难过发文写下：“好挂念，好想念我的老朋友朱敏先生。最后一次相聚是在香港的2018年，那时你还好好的。”他还透露朱敏去年跟他说等疫情解封能再去旅行，不过朱敏却在今年过世了，他心痛写下心碎了，愿你安息，字句间竟是对好友满满的思念。